哎，怎的了？你好，我吧，一个是我有甲状腺结节，完事儿我一到冬天吧，就是一凉一点就咳嗽，咳嗽就没完。完我血糖高，多少？我今天早上量8.1。啊，那高。空腹8.1不行。多少年了？呀，得有10年了吧？开始那你这你忌口没呀？也加小点糖。加小呀。这我说和糖没关系。是吧？这个运动没？运动。哎。你这个糖尿病必须是管住嘴，迈开腿。也运动，但有的时候吧，我体质不是说很好，就是有的时候吧，说走能走，要有一走多还不行，完还觉得累。不是你这个病，你这个病拿你了，你一定按照那个去做。就是说少吃药，或者吃点药就能正常。我前一段吧，就是6点几。前一段6点几不超过7就行，现在空腹不超过7就可以。你要你8就不行了。完事儿吧，你看看，大夫，你看我舌头，净吃还。哇塞，这家伙火老大了，这肝火、心火全有。是吧？干啥这么大火？不知道。你不知道，你肯定有点啥事儿。不知道。火大是吧？不，你肯定有点事儿。他手你看，手就爽。发青了，你冬天手脚凉吗？那还不咋凉，还行。有寒气在里，还是吧？有湿气吗？有湿，寒湿都有。就我说我现在我知道，因为我年年体检嘛，我知道的就是这些。完事儿吧。我告诉你，你别你这糖尿病多少年？这有10年了。那你可得注意，我告诉你。这玩意儿挺吓人的。这个病不吓人，它合并症吓人。我刚跟你合并脑血栓，你怎整？可容易了，糖尿病你控制不好，可容易得脑血栓了。是吧？我到血压还行，一直挺稳定。你得靠个儿看着。血压稳定，胆固醇了，你甘油三酯了，这都正常。一定个儿看着。这玩意儿你得完脑血栓，哎呀妈，谁管你吧？没人管。没人管了吧？你这是一。第二，你合并眼病，合并肾病。合并足病，这合并症老了。你看吧，那2天哈，我就是耳朵，我一看电视，我儿子说你整这大声干啥呀？我说我都听不清呢，是不是肾呢？眼睛也不好。眼睛也不是太好。你这不就都慢慢来了吗？你说这咋整？咋整？就我没说你管住嘴，迈开腿，一定锻炼。我再给你吃点药，是去湿气的。你湿气太重了，而且火了是吧？这就湿热。肝火、心火都有。全有。我前2天吧，我这舌头这块缺一块，这舌头全都肿了，完了开始嘴破，说还有根儿呢吗？不，你这无名上火，一般汤火啥事火才这大呀？你干啥呀？你啥事没有，他这大火。不说。有点。我前一段完了睡眠不好，现在睡眠吧一阵一阵的，有的时候挺好。多大了？我61了。61这点儿，这个年龄段个个得关爱自己，这个年龄可爱出事儿。是吧？你熬到70了，才基本能靠住。完了我说是不是我免疫力低呀？我一凉一点哈都咳嗽。完了我每一年吧，到冬天哎呀得打好几10瓶滴流，上这家打1礼拜，上那家打1礼拜的。完那也不爱好，就是不知道怎么回事。完了说属于有点。这我就不让你得。谢谢您了。